这上一回说到啊，这千秋月末是佳人离别，十逢枯枝落旧城，却带新兰满长街。战场上还未知瑞雪，听故事，这楚邦乌江又诀别了一场皓月。各位看官，不好意思，今日江山有小雪，不论路过的打下了，或来听小王子唱歌的，不要忘记订阅给宝宝走一波哟，谢谢大家。千秋月未落，抗战去往长河。